接了接了，嘎啦嘎啦，嘎啦嘎啦。我早餐到现在还没吃哎，其实。跟我不吃，来吃啊！在剪片啊，工作啊，工作啊。啊，都只有王凯都很不想转哎、欸。对啊，因为不会每天更新的。对啊，老居安安，陈伟安安，蔡庭月安安，阿林佩安安。这种安安没有，没有，这什么垃圾任务？喂，对，我是也很想刷，只是我怕刷之后发现你那边有大金，我这边也有大金，小金。哦，我懂意思。糗了，对啊。糗了。登录奖励，真的好不想黑轰一只活动发布。魔物的都屈居魔大就好了。安安，一边安安，一直安安，哈。我说那个任务的、啊、有魔物的都屈居魔大就好了。哦，对啊。风飘亮的，哎、欸，有了吗？你 A 的这么大声，我想脱离任务。啊，我看你 OK， 我就按走了嘞。对啊，我不知道，我 OK 了，然后我就脱离任务了，很神奇。门刚关起来，还没坐到椅子上。哦，冰雨大小都没有，壁毒大小都没有，无眠大小都没有，对冰牙缺大金，驯龙大小都没有。我比睡龙缺大，双翼缺大，没有。这是什么大任务？你是接什么的啊？几次力竭啊？觉得力战恐怖啊？怎么会那么烂？还是你要刷珠子啊？我都退了，我已经退三场了，没事。退到网为止再说吧。已经不心痛了。之前也是差不多这样刷，所以也还好。之前刷比较艰辛，没有赛亚的，就是比身高的。对啊。看身高的。是看一下，哎呦，这只很高。啊，然后开打。然后打完发现白忙一场，是不是？我们赛亚人只是加快了游戏进行，但不影响游戏平衡。哇，怎么那么多垃圾人物？我等你准备个两秒，我再喊。怕，到时候又被我踢出去。两次力竭，明波就算了，明波有了。三次力竭钢龙。风飘龙大金，好，风飘大金，滚，走，我走，再见。靠，他好歹也是双翼风飘吧？他居然是风飘的，对嘛？风飘哪有多水妖鸟人物啊？我天，有没有飓风一次力竭？飓风一次力竭都会出大小金吗？我怀疑。我不知道。飓风大金，这种废渣任务竟然里面的魔物有大小金，吓死人！好了，最后一场了，没有就换人开刷吧。奈斯最辛苦，他要跟每个人进去。啊，删错了，删到一次力竭的雷狼。哎、欸，干嘛？我雷浪没大金呐、啊！就删错哈，都不听我讲话、啊。雷浪，没有。好，没了。雷浪只有小金而已。雷浪小金啊，上次巨魔一起遇到的、啊。不要，我还没有跟你遇到呢。啊？你不是跟我们一起打的吗？我当然不是啊，我雷浪是自己遇到的，那时候还没有。赛亚人科技，我回家下面一大包，
手下面一大包。哦、看我动作，你看自己下面。哇！好了，换人刷，下一个没了。再看了。看谁有冰雨？哎、欸，对，那是冰雨哈。冰雨调查没有要找动图啊？对啊，地图也没有。不是啊，垃圾耶、欸，那个啊，哇，四人两次力竭，冰豺狼。啊，不然进去看看。没有啊，怎么可能啊？哦，我走，先开我的，我先看看有没有，有的话你们再进来。好，哎、欸，你不是有赛亚人？我对啊，我有赛亚人啊。那次就不用跟你了。对啊，啊你缺你的，我接我的、啊。不要了，那到时候有了，两边都有，很尴尬、啊。不会啦。四人两次力竭的冰女。你进去看看啊。可以进去看看。他都没有像之前什么海苔的华尔兹那种任务哎、欸，我靠，吓死我！感谢汤包包成为支持者。哎，干，我要习惯这个声音。妈，之前每次都被订阅声音吓到，现在好久没被订阅。华尔兹的活动之后会有啦。哦。PS 4已经有了。哦。想说当时刚碰魔物就是在狂打海苔华尔兹。拿片手剑在渡华尔兹，而且片手剑强是下一个版本，不是这个版本哎、欸。哦，是哦。对，听说是那个明赤龙版本的才有。哦。哎，我有机会哦，我有冰鱼龙，我先出去。这个没有。真是的。Nice。我要看一下那个长怎样。冰原龙大金来啦、哦！我来了。你都这么凯瑞哦，虽然我大金冰雨已经有了，我帮你们打。你的冰雨龙我喜欢。哎、欸，是奈斯的、哦。我不喜欢。哎、欸，汤包包，你有没有贴图可以用啊？我是把那个把普普贴图丢上来而已。普普，一进去就大惊了，没有，大惊，比 Twitch 便宜40块 ，Twitch 不是看那个吗？汇率吗？对啊，他是看汇率的。哎呦，怎么那么丑，好恐怖哦！啊，白痴哦！夜间模式，难怪每次看你们图片看就是特别恐怖。那个包包，你看 line 我们的那个 tour 的 line 夜间模式的好恐怖哦。line 还有夜间模式？不是啦，那个 Twitch 我在看后台夜间模式，好恐怖哦。干、oh.。哦，好冷，冷。聊天。对呢，这只鱼就有足迹啊，那另外那只废物鱼就没有。有啊，有啊，有啊，啊，超多哎、欸！你是说热的鱼对不对？对啊，有，真的超多。热的鱼只有巨魔有啊。对啊，它就废物啊。冷，
人吗？我来了。靠逼啊！我身上有人影，要不要喝？好、欸，这边有冰玉龙的掉落物哎、欸。好，人影喝了。哎、欸，是不是降更快啦？没有了。人影喝了，耐力条直接没了。看看哪有辣椒好了。没事啦，慢慢来，慢慢来。我等一下再吃个鬼爆炸菇就好了。懒叫。什么懒叫？啊，辣椒。好了，我喝。你是不是也听错了？他居然是说辣椒，靠腰。对啊。对不对？是不是，你刚刚的发音就是辣椒，辣椒，讲是辣椒，靠腰。几分啊？十分，十一分。看我竟然被这个戳到笑点，妈的！妈的！十。啊，轰隆有大小军吗？没有，没有。掉到木，我要怎么走一走，掉东西下来啊？辣东辣西耶，这个辣椒，辣椒。哇！我竟然把乐谱背下来了，弯刀已经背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现在都没有在看右上角，直接吹出来了，厉害！完了，空余安安，等一下、喔、我聊天室跑掉了。我玩弓箭的时候，很想、很希望你玩那个耐力，那个耐力恢复很快的那个乐谱。你说要去踩那个是不是？踩了我就可以狂滑、欸。可以啊，只是你要挑哦。这个的话是有增加那个属性攻击，另外一个是可以让你滑得很爽，你选一个。对啊，也不知道怎么挑比较好，就是一个是攻击力变高，一个是滑得很爽。去滑得很爽比较实在，而你说不定滑得很爽，攻击很低啊。啊，说不定这个滑没两次，可是攻击力爆高了。而其实攻击一梭很高，也才加两点而已啊。那就对啊，两点很多了，对属性来说、欸掉。对啊，你看你刚射下去，没有他还没软化，刚射下去才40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啊、你来了，啊、我刚跑下来了。我撞墙了。撞了，投我来了！哇，60，好爽！对了，对了，对了。那这把有好处就是会免啦、啊。嗯，所以我还是觉得你那把比较好啊，就是一个综合来讲，你那把好多了。队友好沟通，都贴墙打的话，面雾怎么讲？地关，哎、欸，他很贱呢、欸，我自己还要支持我自己才能用我自己的贴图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汤包包，你是用手机还是用电脑啊？
你的贴图在哪边用的？好废哦！搞不好我自己有啦，只是我找不到的东西在哪。我血没过半啊！你直接把它克嘞！我的天，能死几次啊？不能死了。又来了，我被吞了哎、欸！对啊。这是一个音效哎、欸！哇！叫我剪片的钟声响起，叫我开台剪片的钟声响起。哎呦，他家狗去哪里啊？绕啊，他都会绕啊。好钻地哦！哇，这么痛哦！看到了没？被磕了。哎，怎么这边打冰玉龙没那么痛啊？他是战吧？之前不是打力战。哇、啊！之前是虐那个活动的两只飞舞、啊。北齐有冰耐心负六啦。八次哦。不对啊，我刚刚也有那个啊，精灵王加护啊。没有加护没发动就不会有那个啊。啊。哎、欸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撞击成的。哦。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可以撞？那假的？那红眼很臭吧？你怎么撞的？而且你那个离那么远呢、欸，你竟然撞得到？我以为撞不到、欸。不是，你刚刚不是骑乘吗？不是啊，我刚是哦，拍他。哦，我想说，看你骑乘可以撞焦我。我操！对，还是可以撞，可以撞。那個、可以快抓快抓！我在丢，这边可以丢吗？可以放吗？哦，可以。可以啊。好了好了。欸、干扰的尖锐死。啊，包包你怎么不理我？糖包包。喵喵。